大家好，在日常生活中呢，很多朋友都遇到过这样的情况，就是洗衣服裤子里的口袋钞票忘记拿出来。被浸湿的钞票呢，很容易褶皱或者是破损。今天小编在这里分享2种让褶皱的钱完好无损，下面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种方法呢，是把湿的钞票放在平面桌子上，用纸巾呢把钞票表面水分吸掉，动作呢一定要轻。之后呢，准备一本书，把钞票夹在书里面。书本呢可以帮助钞票塑形。之后呢，我们把书拿进厨房的冰箱，把这个夹有钞票的书呢放进冰箱的冷冻层里面，冷冻3小时呢就可以取出来。经过塑形和冷冻之后呢，钞票会变得非常坚硬，跟新的钞票是一样的，大家可以试试这个方法。那么第2种方法呢是非常简单还快速，把钞票放平，擦干水分，再准备熨板，一般女孩子呢都有这种夹板，把这个熨板呢调到150度，温度呢不要过高，像夹头位一样呢轻轻一夹，夹过后呢，钞票是立马不再褶皱。怎么样呢？这个2种方法你喜欢哪种呢？如果遇到过这样的情况，大家可以试试这2种方法。如果你有更好的意见，可以下方留言分享，也可以把视频分享和转发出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